真不愧是老祖宗留下来的好东西啊！如果你们没有睡过这种冰丝藤席的，这回真的赚大了。商家为了夏天冲一波销量，39.9块到手这3件套呢，而且它还是1.8米乘2米大尺寸的。等天热了，超市至少都是卖100多块钱的。像这种冰丝的藤席，就是比那种普通凉席要凉快得多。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孩子，他不能吹空调的，你就给他安排这个，又凉快又舒服的。这个铺在床上是很柔软的那种啊，睡在上面是凉而不冰，透气还不会粘身子。关键是它一点毛刺都没有，就不管你怎么睡啊，它不夹头发，不夹皮肤，更不会有那种尴尬的印子。如果你不想夏天被宰的话，这个你赶紧去冲。